大家好，上一节呢我们主要介绍了品质分析对数据的那些分布有了一些认识。那这节呢我们给大家讲一下描述性统计分析。它呢也是通过一些统计量对变量进行描述。没有进行描述统计分析的具体操作，选择文件，打开数据，到数据第四章0402打开。好，这个数据呢有两个变量，一个编号一个身高，这是关于一个身高的一个数据。下面我们点击分析描述统计描述。好，左边呢显示我们数据集中的两个变量，那我们变量呢将身高来进行描述统计分析。界面中呢可以看到将标准化得分另存为变量，这个什么意思呢？勾选这个像身高进行标准化以后，它得分呢将在数据集中当前数据集中呢另存为一个新变量进行储存。好，下面我们点击一下选项，弹出来一个描述统选项的那个对话框。这边呢有平均值合计有一些离散统计量分布统计量这些呢我们在品质分析中已经跟大家讲过了。那我们在这边呢我们先选择了平均值、标准偏差、最小值、方差、范围、最大值、平均值、标准、风度、偏度。好，下面我可以看一下显示顺序是什么意思呢？它呢就是用来设置当对多个变量进行描述统计的时候，比如三个变量，那输出的统计表中呢各变量是如何排列的，是按照选入的变量的顺序，还是按照它们字母的顺序，是按照平均值的顺序排序呢，还是按照平均降降序排序，这个就是显示顺序。我们这边就按照默认继续。设置完毕以后我们确定看看结果，这样就是描述统计表这边我们可以看出来身高总共25个个案，有效个案就是25，没有缺失值。最小值呢1.56米，最大值1.87米。然后看到平均值1.72.28米，平均那个标准错误标准偏差方差风度偏度等等那个统计量。从风度看0.790为正风度相对于正态分布呢本应的观察值更多的向分布中心聚集。那我们返回到数据窗口看一下我刚刚输出的最身高，让身高进行标准化以后得到一个最身高数值。从我们这边可以看出来哪些是低于平均值的，哪些是高于平均值的，这些都高于平均值的，这些呢都是低于平均值的。好，那我们将描述性统计分析也给大家介绍完了，谢谢大家。